冷氣通窗口式冷氣機安裝即日完成，無論是住宅、商、公屋或辦公室，冷氣通提供即日安裝窗口式冷氣機服務。資深技師迅速上門評估環境、安裝及測試，收費清晰透明，讓你即刻享受清涼舒適。為什麼選擇窗口式冷氣機？節省空間，適合空間有限的住宅或公屋，不需安裝室外機。安裝快捷，安裝過程簡便迅速，即裝即用，當天即能使用。經濟實惠，成本較低，後續維修和保養更加經濟，易於維護，日常維護簡單，容易清潔及維修。實用技巧，安裝窗口式冷氣機前注意事項：確認窗戶空間足夠安裝冷氣機，檢查附近是否有適合的電源插座，選擇適合房間大小的冷氣匹數，確保冷氣機排水路徑暢通。窗口式冷氣機安裝常見問題 FAQ。 Q1 安裝窗口式冷氣需要打牆嗎？ A 如果窗戶已有開口，則不需打牆，否則會由技師評估後施工。Q2 窗口冷氣機安裝時間多久？ A 一般當天即可完成，視現場情況而定，通常約1至2小時內完成。Q3 安裝後會即時測試嗎？ A 會的，技師會即場啟動冷氣，確認運作正常後才完成服務。Q4 冷氣通有提供其他服務嗎？ A 我們同時提供冷氣維修、清洗、保養及檢查等服務。